2010年11月18日，济南发生了一起震惊全市的钻石爆炸案。随着爆炸案硝烟的散去，与此案有关的一段婚外情引起了人们沉痛的思考。原来凶手是一名落魄的千万富翁，当他目睹自己亲手养肥的情人翻脸不认人时，怒火中烧，亲手设计了一个钻石炸弹送上门去，结果阴差阳错炸死了情人的母亲。针对此案，有人觉得是男的花心败家，破产后扶不起来，在向情人求援遇阻后，竟寻机炸死情人，罪不可赦。也有人说女的堪称是最牛小三，一方面嫌男的花心不愿意嫁给他，但同时又抓住男人的花心把柄，让他把财产几十万上百万的一次次补偿给自己，最后他成了千万富翁，男的则成了穷光蛋。那到底是孰是孰非呢？文小玉，山东省青岛市李沧区人，1968年出生。1990年，文小玉嫁给了一个在青岛小饭店做服务生的山东东营籍男子。1999年，她的丈夫回到老家开了家餐饮店。同年10月，文小玉追随丈夫来到东营市发展。因为有过相关的工作经验，文小玉到了东营市后，就经人介绍，来到一家名为美丽人生的影楼应聘化妆师。该影楼老板宋清远第一眼就对长相漂亮、能说会道的她有了好感，当场录用了她。宋清远东营市人，比文小玉大4岁，经营影楼10年，早已挣下100万家产。文小玉刚上班不久，就表现出了不凡的工作能力。11月初的一天，一对新人来影楼拍婚纱照，他们拿着样本相册东挑西拣，犹豫不决，担心价格过高，又担心技术不好。宋清远知道遇上挑刺的主了，渐渐没了耐心。这时呢，文小玉走过去，笑容可掬地对客人说：“这样吧，你们先拍摄几张看看效果，如果行就继续，不行的话我们也不收钱。”那对新人一听便答应试一下，结果拍摄开头就很顺利，最后对方满意的交钱拍了全套。事后宋清远问文小玉：“万一人家试了又不在这里拍，你不是白费功夫了吗？”文小玉笑着说：“这叫心理战，欲擒故纵。再说，只要你有诚心，就一定可以打动客户。”宋清远听了，对他很是佩服。不过由于文小玉是自己的下属，而且已经结婚了，宋清远呢只能将爱慕埋在心底，不敢对他有非分之想。别看宋清远身家100万，但他的感情生活却是很不如意。他跟妻子没有共同的语言，两人经常为了一些小事吵得不可开交。2001年11月，在一场激烈的争吵过后，宋清远跟妻子离了婚。不久呢，他在别人的介绍下认识了在银行做客服的朱小华，两个人在3个月后闪婚。可由于婚前缺乏了解，宋清远跟第二任妻子过得也不幸福，性格上的差异让他们经常发生冷战。宋清远异常的苦闷，善解人意的宋小玉便经常开导他，使宋清远对他更加爱慕。2002年4月，文小玉丈夫餐饮店倒闭了，生活的窘迫导致两人争吵越来越频繁。2003年6月，两人协议离婚，孩子由男方抚养。文小玉离婚后，宋清远没有顾虑，开始对她大献殷勤，无论做什么都带她一起，还花重金买名牌衣服和化妆品送给她。而文小玉在经历了一场失败的婚姻后，明显感受到男人的事业对婚姻的重要性，不禁对事业有成的宋清远多了几分好感，两人的关系越来越暧昧。在宋清远的培养下，文小玉渐渐成为影楼业务骨干。在他的协助下，宋清远在东营又开了2家连锁店，很快便跻身于千万富翁之列。渐渐的，宋清远发现，无论在感情上还是事业上，自己都离不开文小玉了。
2004年初，利用一次出差的机会，宋清远和文小玉突破了男女关系的界限。宋清远发现文小玉不仅工作上是把好手，而且善解风情，对此对她更加迷恋，还主动提出要送她一辆轿车。可文小玉拒绝了，她接着又感慨：我自己在东营过好日子，父母在青岛老家却连一套好点的住房都没有。宋清远听了，直夸文小玉孝顺。1个月后，他花了50万在青岛买了一套96平米的住房，送给了文小玉的父母。谁知呢，文小玉执意不要宋清远的馈赠，而是提出让他以一个优惠价把房子卖给他。就这样，2004年9月，文小玉花5万元从宋清远手里买下那套住房。从此2个人关系越来越亲密，常不顾别人的指指点点，公然牵手出入各种场合。2005年4月，一次激情过后，文小玉抱着宋清远撒娇地说：别人都在议论，说我是你的小三，我实在受不了了，你借我点钱吧，我想去济南开一家影楼，到时候你去济南和我约会也方便，也不怕别人议论了。虽然在省城开一家影楼要投资近100万元，但为了讨情人的开心，宋清远还是答应了。经过多番考察，7月底，宋清远花80万元买下了济南一家名为梦上海的婚纱影楼。这80多万元名义上是借给文小玉的，但宋清远并没有要求他写借条，他想呀，送给自己心爱的女人也无妨。在办理营业执照时，文小玉坚持要把名字换成自己的，宋清远没多犹豫就答应了。随后呢，2个人在济南租了房子，宋清远一有空就过去陪文小玉，2人越发的如胶似漆。2005年10月，为了达到天天和文小玉在一起的目的，宋清远不惜再斥巨资在济南开办了一家名为雨后彩虹的婚纱影楼。随后他将工作重心转移到济南，可是由于选址失误，新开的影楼生意惨淡，2个月内就亏损了30多万。同时东营影楼也因为疏于管理，生意一天不如一天。恰恰相反的是，文小玉经营的梦上海影楼生意却日渐红火。2006年4月，宋清远的一个上海朋友也想开影楼，因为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就提议与宋清远合作。听朋友说上海市场大，宋清远动了心。2006年6月，他拿出最后的家底，投资了212万元，其中有借债180万，与朋友合股在上海开了一家影楼。此后因为经常要在上海、山东2地奔波，宋清远就让文小玉帮其管理济南的雨后彩虹。文小玉下功夫搞了一些整改措施，该影楼的效益有了明显的好转。在这种情况下，宋清远干脆放心把雨后彩虹交给了文小玉，自己则将大部分的精力投入到上海的影楼经营中。2006年9月，文小玉从出差回来的宋清远的手机和 QQ 上发现，他在上海有了一个新的情人。他十分的气愤，找宋清远大闹一场，并以分手威胁他。宋清远当然舍不得漂亮能干的文小玉，一边好言安抚，一边赌咒发誓心里只有他一个人。文小玉心中仍然有气，最后提出让宋清远把雨后彩虹婚纱影楼30%的股份转到他的名下，这样方便我管理，也是惩罚你对我的不忠，看你以后还敢不敢乱投心。文小玉的要求有理有据，宋清远怕他离开自己，只好答应。此时呀，他在文小玉身上的投资已经达到了数百万之巨。宋清远的一个铁哥们几次提醒他说：老兄呀，以后万一有个什么变故，你可要鸡飞蛋打呀。宋清远却不以为然，他那么爱我，不可能变心的。可是宋清远一方面很在乎文小玉，另一方面却又花心成性，频频在外面沾花惹草。除了上海的情人，他在济南和东营和几个女人牵扯不清，这令文小玉十分恼火。
他原本想等宋清远离婚后嫁给他，后来呢，却渐渐对他死了心。那么，宋清远为什么最终会走上犯罪的道路呢？2006年11月，宋清远从上海回到济南，文小玉看见他衬衫上的红唇印，气得和他大吵起来。最后呀，为了安抚情人，宋清远冲动之下答应把上海影楼1/3的股份让给他。文小玉拿到了股份，心里仍没有原谅他。2006年12月下旬，他没跟宋清远打招呼，就直接去了上海影楼视察，结果正好被他撞见宋清远和一个女人勾肩搭背。愤怒之下，他扇了宋清远一个耳光，并再次提出分手。宋清远急了，连声道歉，又拍着胸脯保证说：“我和别的女人只是逢场作戏，只有对你才是真心的。你看，我不是把生意都交给你了吗？”文小玉却并不领情，仍对宋清远的出轨愤恨不已。为此呀，他回到济南后，不再打理雨后彩虹影楼，而宋清远整日流连花丛，更是无心经营。结果，雨后彩虹的生意每况愈下。2007年6月，一个月就亏损了15万元。无奈，宋清远只好把上海影楼和东营影楼的股份低价出售，把资金转入雨后彩虹。可这并未让影楼的生意有所起色。与宋清远不同的是，打工出身的文小玉对事业十分的珍惜，每天都在一心扑在梦上海的生意上，把影楼经营得十分红火。再加上宋清远转让给他的股份，他也渐渐有了千万身家。这时的他越来越看不起日渐落魄的宋清远。在朋友的介绍下，他开始结交一些成功男士。2008年3月，文小玉经人介绍认识了一位大学教授。宋清远得知后妒火攻心，质问他为什么和别的男人约会。文小玉理直气壮地说：“你是已婚身份，可我是单身，我找个男人吃饭喝茶很正常。”宋清远以为文小玉是责怪自己迟迟不离婚，自觉理亏，便拉着他的手说：“我错了，我马上离婚来娶你。”文小玉甩开他的手，哼了一声就走了。与此同时呢，宋清远和妻子朱小华的关系也恶化到了极点。因为他到处沾花惹草，再加上生意不顾，夫妻俩吵嘴打架成了家常便饭。此时呀，为了挽留文小玉，宋清远干脆于2008年6月底跟朱小华离了婚，孩子归朱小华抚养。离婚后，宋清远将所有希望都寄托在文小玉的身上，对她说：“看，我说到做到，为你离婚了，咱们先联手把2家影楼生意做红火，再举办一个盛大的婚礼。”文小玉听后却不置可否。梦上海影楼里有一个跟文小玉关系比较密切的女员工，见她不断接受宋清远的大宗馈赠，却没有跟他结婚的打算，便好心的劝他说：“既然你不打算跟他结婚呀，就不要接受他的东西，不然以后会惹麻烦的。”文小玉却冷笑一声说：“他占有了我这么多年，我拿他一点股份有何不可？再说，是他一再沾花惹草，对不起我的，他用情不专，我才不会嫁给他。”2008年底，雨后彩虹影楼的效益越来越差，接连亏损了100多万。宋清远一狠心把他转让了，他决定回东营养海参，希望有朝一日东山再起。没有启动资金的他，张口向文小玉借了80万。文小玉竟一口拒绝了。宋清远生气地说：“你有今天全靠我，现在我有困难了，你忍心袖手旁观吗？”文小玉面无表情地回答：“你确实帮过我，可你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完全是你自己一手造成的，我帮不了你，你好自为之吧。”没想到昔日的温柔情人竟然翻脸无情，宋清远气得简直要吐血。他毫无办法，只好向朋友借了50万元救急。2010年1月，没有养海参经验的宋清远不仅没赚到钱，反而把50万元借款全贴了进去，彻底的成了一文不名的富翁。
这时呀，宋清远再次想到了情人文小玉，他希望文小玉能良心发现，帮他一把。5月初，宋清远来到济南找文小玉，提出要么和他结婚，要么让他归还自己80多万的影楼投资款和青岛的房产。面对落魄潦倒的宋清远，文小玉没有一丝的同情，有的只是鄙夷和厌恶。他甩给宋清远5万元钱说，影楼的投资是你自愿的，青岛的房子是你5万元卖给我的，我不欠你，现在我给你5万元，你不要再来找我了。眼看着昔日情人变得如此无情，宋清远发怒了，他拍着桌子冲着文小玉吼道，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今天你不还钱，我就不走了。说完，他一屁股坐在沙发上。可文小玉毫不畏惧，他当着宋清远的面拨打了110报警电话。因为文小玉从未给他写过借条，宋清远自知拿不出欠钱的证据，只得含恨离开。回想起自己和文小玉交往的细节，宋清远偏执地认定文小玉走的每一步都是事先谋划好的，他一步步蚕食掉自己的千万资产，然后把自己一脚蹬开。如今呢，他被养肥了，自己却成了穷光蛋。这个女人太狠，她有心计了。想到这里，宋清远恨得牙根痒痒，决定狠狠地报复她一下。回到东营后，宋清远窝在家里好几天，很快的一个残忍的复仇计划在他脑海中酝酿成熟了。2010年5月21日，宋清远再次来到济南，他找到了文小玉，装出了潇洒的样子说，我想通了，以前的事呢都过去了，但是呢，我们毕竟曾经有过感情，就算分手了，也还是朋友。我要外出打工了，想请你帮个小忙。说着，他拿出了一个圆柱形的铁桶，告诉文小玉，这是一个做钻石生意朋友托我保管的走私钻石，价值10万美元。我要出远门了，不知哪天才能回来，请你帮我保管一下。见宋清远不再找自己麻烦，文小玉松了口气说，这只是举手之劳，你放心吧。当天晚上影楼打烊后，他就将钻石带回家，用鞋盒装好，放到床底下，以防被盗。让文小玉做梦没想到的是，这个所谓的钻石铁桶，其实呢是宋清远将火药装进枪手、杀虫喷雾剂罐内做成的土炸弹。在火药外面，宋清远用地图、胶带等物缠紧裹好，并设置了只要打开喷雾罐就会引爆的装置。宋清远觉得文小玉肯定会偷偷打开的，那样他就可以把这个冷血情人送上西天。谁知呢，那段时间正值影楼旺季，文小玉每天忙得不可开交，很快就把钻石的事情给忘了。就这样，一颗危险万分的炸弹就在文小玉家里静静地躺着。2010年10月20日，文小玉的母亲从青岛过来看她，并帮她料理家务。11月18日早上吃完了早饭后，文小玉去影楼上班了，她的母亲则开始清扫房间，很快就发现床下鞋盒里的铁桶。当她好奇地打开时，悲剧发生了。很快，济南市历下区公安分局就接到报警，并组织消防部门去扑灭火灾，然后进行了现场勘查。调查发现，火灾系爆炸引起，中心炸点位于卧室床边，室内全部物品被烧毁。文某尸体位于卫生间，左手被炸飞。据分析，他受伤后爬进了卫生间，因严重外伤、烧伤和烟熏等多种原因致死。通过现场散落的杀虫剂、罐体残片、拉绳、壁纸刀和地上黑火药残留物等，民警初步认定这是一起有预谋的爆炸杀人案。文小玉匆匆赶了回来后，抱着母亲放声大哭。一开始她并没有想到这事和宋清远有关系，后来当文小玉想起宋清远曾在这里寄放了一个装有钻石的铁桶，加上现场的爆炸罐体的碎片，警方才开始把调查的目标锁定宋清远。11月20日凌晨1点多，警方依法对宋清远进行传唤。
后来呢，警方在宋清远东营家中和汽车后备箱里发现了火药的成分，再加上爆炸现场的各种物证，宋清远不得不交代了全部的犯罪事实。得知家里的爆炸案竟然是昔日情人宋清远所为，而且这个炸弹已放在家里半年之久，文小玉吓得浑身直哆嗦。想到母亲因为自己而惨死，他心里更是说不出的悔恨和愧疚。案件水落石出后，知情者一方面谴责没有人性的宋清远，另一方面也对文小玉鄙夷有加，这让文小玉如芒刺在背，羞愧难当。宋清远被抓后，他也匆匆转让了生意火红的影楼，远走他乡。被捕后，宋清远虽然悔恨不已，但对文小玉仍是恨之入骨。他反反复复地说，我那么爱她，给她买房，又花大钱给她投资做生意，还为她离了婚，可她居然把我洗成了穷光蛋后，一脚把我踢开。这个女人心机太深，太冷酷无情了，我找她做情人真是瞎了眼。2003年12月20日，世人瞩目的哈尔滨宝马撞人案有了结果，撞死1人撞伤12人的宝马车司机苏秀文被判2年徒刑，缓期3年执行。判刑之后，2个月以来持续高涨的社会舆论不但没有平息，反而掀起了新的声浪，质疑之声不绝于耳。而公众的不满情绪，与其说是来自对于苏秀文的轻判，不如说是来自于此案司法程序中呈现的诸多问题。一位当地媒体记者说，此案我不关心他是否是什么人的儿媳，不管他是否说了压死你那句话，我甚至不关心他是不是故意杀人，我关心的是司法是否公正。据知情人透露，此案已得到高层关注，要求对此案调查清楚。1月5日，黑龙江省委副书记刘东辉接受记者采访时强调，不管苏秀文是不是省领导的子女，即使是，也要坚持依法办事，秉公处理。同日，有关苏秀文敏感的身份问题，黑龙江省政协主席韩桂枝、黑龙江省人大副主任马书杰对媒体说，他们和苏秀文没有任何的关系。欢迎大家收听本期的命案一千宗，我是你们的主播古言。2003年10月16日上午10时左右，哈尔滨市平房区平房镇戴家村农民戴义全与妻子刘忠霞驾驶着满载大葱的农用车行驶到了哈尔滨市抚顺街人才市场的门前。为了躲避对面驶来的面包车，戴义全将农用车的方向盘往右打了一下，捆扎在一起的大葱甩在停在路边的一辆宝马车的后视镜上，将宝马车拖出了 1.5 米左右。坐在宝马车内的苏秀文和其四姐苏秀琴立即下车阻拦戴义全夫妇。坐在戴义全旁边的刘忠霞先跳了下来，他的女儿戴杰告诉记者，我妈妈被赶过来的苏家姐妹打了2个耳光。戴义全下车后，苏家姐妹用手中的皮包打他，边打边骂，你个乡巴佬，你的面包车刮了才几个钱呀，刮的我的宝马你赔得起吗？戴义全说，我爱人看我挨打过来想拉开，他姐妹俩就分开，一个打我，一个打我爱人。戴义全与刘忠霞知道是自己的责任，不敢还手，只是一个劲的道歉。戴义全说，在围观群众的调解下，他们不再打骂了，让我们卸葱，想把倒车镜闪出来。我和媳妇忙了10多分钟，卸完葱，2个女人就上车了。没想到起车之后，他的车竟向前猛冲，第一个就把我媳妇碾压在车下，而后又向看热闹的人群冲去。有人惊呼，这车疯了。1月6日，在事发现场，一位姓魏的目击者形容当时车前的人们纷纷倒地，就像收割机在麦地里割倒麦子一样。被撞伤的外地民工焦玉海对本报记者说，我站在车前，突然车冲过来，把我撞出去5米远，坐在路边，只见地上全是人，
那个卖葱的女人就躺在我前面，已经死了。戴义全说，我爱人当时离车头也就1尺远，被车顶出去，又被车轮从脸上压过去。我跑过去一看，他当时就死了，脑袋扁了，一只眼睛也压没了。宝马车连续撞人大约20米后，撞到路边的大树停了下来，车头和大树之间还夹着一个人，围观的人将车推开，才救出那个人。此事故造成1人死亡，12人不同程度受伤。戴义全说，我当时都傻了，不知道做什么了。苏秀文没过来看我爱人，也没过来看我。后来她丈夫关明波开着奔驰过来，也没过来看死者。他说自己也险些被苏秀文压死。苏秀文上车后，妻子刘忠霞在车前1尺多远，而戴义全则离得更近，猫着腰看宝马车的后视镜。宝马一启动时呢，他听到后视镜咯吱一响，忽然觉得不好，下意识的身子往边上一躲，躲进农用车的车头和车厢之间的牵引架边。宝马呼的一声就从身边冲了过去，如果他没有那下意识的一躲，将被挤死在宝马和农车之间，那样撞死的就是他们夫妻2个。关于事发的情况，网上有很多种传言。苏秀文的丈夫关明波对记者做了澄清，比如照片上报中华烟的不是苏秀文，他本人没说过有100万够赔他们的等等。最新的传言说，关明波的父亲是黑龙江的一位原省领导。关明波说，瞎说，我爸爸连科长也不是。他告诉本报记者，他父亲名为关亚洲，退休前在哈尔滨市房产局工作，是普通职员。5年前78岁时因病去世。他说呢，他结婚前母亲就去世了，父亲又找了个老伴。关明波不愿意多谈这位继母的情况，说我们没有来往，他也有74、75岁了吧。他说那位老太太也有儿女，但是他跟那家人不来往，也谈不上关系不好，就是没有来往，就像不认识一样。他否认那家人与省领导有关系。1月3日上午，记者乘出租车赶到哈尔滨郊区的戴家村。在村子里，几个人凑在一辆白色面包车前买鞭炮。当记者问戴义全家在哪时，几个人用很奇怪的眼神看着记者，没有说话。出租车司机说，看来这里的人不欢迎你呀。终于找到了戴义全家，戴义全的农用车停在院子里。后来他说，这车暂时没法开了，因为出事后交警吊扣了他8个月的驾照。他17岁的2女儿戴洁正在看电视，旁边的桌子上摆着妈妈刘忠霞的遗照。等了半个多小时，48岁的戴义全的手里拿着几挂鞭炮走出门。他盯着记者的名片，足足看了1分钟，然后说，我刚才看见你来了，但我不想再说什么，说什么都没用。目前戴义全与苏秀文一家已经达成和解，苏秀文共向戴义全支付9.9万元，除却丧葬费等，戴义全实得8万元。在和解之前，戴义全一直想打官司。有位王姓证人曾对他说过，他听到苏秀文上车之前说了一句撞死你。戴义全找到此人，但这位王姓证人伸手跟戴义全要5000元，说一个人作证不敢，要用这钱联络更多听到这话的人。戴义全就说，这样的人我不敢相信，到时候他要是反咬一口怎么办？戴义全曾陪中央电视台焦点访谈的记者去现场寻找目击者。很多人听说了苏秀文那句话，可是一到镜头前，谁也不说话了。更令戴义全沮丧的是，当时曾有一个律师信誓旦旦的要帮他打官司，可是在收了戴家2500元费用后，再也不露面了。这一切令戴义全最终放弃了打官司的想法，同意与苏秀文和解。戴义全说，你们报纸要是以前来，我恨不得给你们跪下。现在事情这样了，再说啥也没用了，这官司根本没法打。再说要打官司，我用1毛钱，人家用1000块钱，谁会打赢？交警调查，
大义全当天在道里区交警大队做笔录时，就指控苏秀文故意杀人。但一位知情人说呢，交警并未按照这种指控调查，而是直接按交通肇事调查。几天以后，哈尔滨道里区交警大队要求大义全做第二次笔录。大义全问：为什么又要做笔录？交警说：有些没说清楚，再补充一下。可是大义全说新的笔录并没有做什么补充，只是大义全在强调苏秀文故意杀人时，交警问他：你怎么知道他是故意杀人？大义全反问：你们怎么知道他不是故意杀人？交警不做回答，还是反复质问大义全：你怎么知道他是故意杀人的？大义全对本报记者说：他们好像是在引导什么东西。黑龙江一位法律界人士告诉本报记者，大义全这样的笔录被称为是报案笔录，已超出了交警的办案范畴，应该由刑侦介入，按故意杀人案调查。2003年10月28日，道里交警大队大队长王俊岭向媒体透露，事发后的第3天，也就是10月18日，有关部门以涉嫌交通肇事罪将苏秀文由行政拘留转为刑事拘留。也就是说，在48小时之内，此案的性质就得到了确定，不是故意杀人罪，也不是危害公共安全罪，只是一般的交通事故。1月6日，本报记者询问王俊岭为何能在2天之内就确定了此案的性质，王俊岭回答：我们昼夜加班。那么此案到底是交通事故还是故意杀人呢？2003年10月28日，哈尔滨市公安交警支队在道里交警大队召开了新闻发布会，称交警部门经过大量工作，共取得证言和询问笔录26份，从2个方面认定这起事故中苏秀文撞人不是故意。其第一方面，从动机上，苏秀文供述自己下车后骂了农用4轮拖拉机司机大义全，后被大义全的妻子刘忠霞拉开。刘呢还连连向苏道歉，且当时周围围观的群众对苏秀文比较同情，认为是农用4轮车超宽将宝马车刮伤，并没有起哄和苏进行辱骂。苏秀文当时确实比较气愤，但没有达到对周围群众恼羞成怒的程度。如果说苏秀文对刘忠霞生气可以理解，但对12名周围路过的群众没有任何利害冲突，所以呢，从动机上看，苏秀文没有故意撞人的动机。哈尔滨的一位市民说，这个说法经不起推敲。与12名伤者没有任何利害冲突，这说明苏秀文可能没有撞伤12人的动机，12人受伤是前冲汽车的巨大惯性使然，这不能说明苏秀文没有故意撞刘忠霞的动机。这位市民说，大义全与刘忠霞夫妇刮了苏秀文的宝马车，引起苏秀文的愤怒，他们之间已有利害冲突，难道交警看不到这一点吗？对当时围观群众对苏秀文比较同情，也有不同的说法。一个目击者描述当时的场景说，也有不少围观群众对苏的辱骂不满，刮坏车啊，你该报警就报警，该私了就私了，骂人能解决啥问题呀？哈尔滨警方称，从苏秀文驾车撞人的过程分析中呢，也得出了苏秀文不是故意撞人的结论。警方称，事发第一阶段农用拖拉机与宝马车相刮，并将宝马车向前带动了几米的情节，说明当时苏秀文停车时将宝马车的档位放在了空档，而不是锁车档的位置。当苏秀文再次上车时，苏秀文认为档位是锁车档上，按照惯例，苏秀文往下一拉，以为是倒车档，实际上是拉到了前进档的位置，所以苏秀文一抬刹车，车往前移动。由于苏秀文当时头脑激动，想踩刹车，却踩到了油门上，车就冲了出去了。因此，交警部门认定苏秀文驾驶车辆精力不集中，操作失误，发生情况时采取措施不当，导致事故发生。
其行为违反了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条例第7条第2项之规定，应负事故的全部责任。交警部门称，一方面是根据苏秀文自己当时的供述，更重要的是凭借伤者叙述的整个肇事过程。另外，苏秀文对宝马车机械性能的不了解，也是认定的一个依据。但是法律界人士指出，这3个方面中任何一个都不能贸然得出交警部门的结论。苏秀文事发后供述不记得当时的操作了，显然这不能为交警的结论提供支持。而且即使提供支持，当事人的供述是否可信，也是需要小心对待的问题。南开大学法学教授岳彪说，苏秀文的交代可以作为参考，但绝不能成为认定的主体。关于证人的证言，2003年10月29日，当道理交警大队大队长王俊岭在黑龙江交通广播交广说法节目中谈到这一点时呢，就有听众打进电话来询问，我只想问，那26个证人是怎么知道他踩错油门的？当时有没有一个人在他的车上？交警所提的第3个证据是，苏秀文对宝马车机械性能不了解。这辆牌号为黑 L4个6的宝马 X5 吉普车确实是2003年8月份刚买的，至案发时只有2个多月。但一位开自动挡汽车的司机说，宝马 X5 吉普车是自动挡，而所有的自动挡汽车都是大同小异。苏秀文事发后供述，他经常开车，而且是自动挡汽车。从他自己的供述来看，他是熟悉自动挡汽车驾驶的。然而，在2003年10月28日的新闻发布会上，道里区交警大队称，苏并不像自己供述的那样经常开车，而是从2002年开始，在其女儿交了2次后才有驾车经历，且所驾均为自动挡车辆，驾车经历也仅有10余次。一位姓郑的哈尔滨市民打电话给交广说法说，警方的分析很片面，原来肇事者自己说经常开车，可是现在警方推翻了肇事者自己的交代，说他不经常开车，这让人感到纳闷。感觉上说他不经常开车就是为了证实他是挂错了档，不是故意的，为他圆谎。那么交警部门有何证据推翻苏秀文最初的供述呢？有何证据证明在1997年拿到 B 类驾照后一直没开过车，直到2002年才开过几次呢？一位律师说，拿到这样的证据并不难，例如苏秀文在拿驾照时是否经过培训和考核，在长达6年的时间内有没有开过车，是否有除亲属之外的证人证言。但这些交警部门一律没有提供。1月6日，本报记者就苏秀文的供述与交警部门的结论不一致的问题，询问道里交警大队队长王俊岭。王俊岭不予回答，要本报记者咨询其上级单位哈尔滨交警支队。记者致电哈尔滨交警支队宣传处，一位自称为王玉生的宣传处处长很不耐烦地说，已经结案了，很清楚。警方对于驾车撞人过程结论是怎么得出的呢？从技术上讲是否可能？交警有没有请有关部门对宝马车进行鉴定呢？按照国务院道路交通事故处理办法第11条规定，公安机关对交通事故车辆、物品、尸体、当事人的生理和精神状态及有关的道路状态等，应根据需要及时派专业人员或聘请有关专业知识的人进行检验或鉴定。检验或者鉴定应当作出书面结论，但哈尔滨交警部门并没有向公众提出这样的鉴定。北京一位李姓宝马车专家在接受哈尔滨媒体采访时说，车辆失控想踩刹车，慌乱中踩到油门上，是大家最容易认可的一个理由，但对于驾驶自动挡的宝马车而言却是很难理解的。凡是开自动挡汽车的人，起车前呢，首先要踩住刹车踏板才能进行操作的。如果苏秀文当时真的想倒车，她的脚肯定是在刹车上，而不会起车后就踩油门。
因为倒车时所有的司机都不会做这样危险的动作。倒车时即使不踩油门，自然的转速令司机们还要踩紧刹车。如果抬起脚刹的过程中发现车子的方向是相反的，那么他的本能应该是再次踩下刹车，因为他的脚此时还在刹车上。据新京报报道，北京宝马公司技术人员认为，发生误挂档位、车辆突然提速冲出的情况还是有可能发生的，但发生的几率微乎其微。按交警的结论，苏秀文的操作就属于这种微乎其微。但这种结论既不是出自宝马车的技术人员，也不是出自苏秀文本人的供述，而是出于交警的判断。哈尔滨律师张忠说，这个结论有一个最重要的前提，苏秀文有没有杀人的故意。也就是说呢，警方在不考虑苏秀文故意撞人的前提下，只能用误将油门当刹车来解释事故发生的合理性。还有一个技术前提，即宝马车当时是停在空档上的。这种证据表明，当时宝马车的确是停在空档上，否则自重2吨的宝马车不会被慢速行驶的农用车带出1米多远。2003年10月11日，道里交警大队对一辆性能相同的宝马车进行了鉴定，表明这种车辆在停车档和空档时都能启动发动机，这似乎为误将油门当刹车这一论断提供了技术支持。但是这次鉴定却引起了很多人们的质疑。第一呢，管理交通的交警是否有资格进行车辆技术鉴定呢？交警部门越俎代庖，是否要急于证明什么呢？第二，误将油门当刹车这一结论已于20多天前的10月28日做出，为什么这么久以后再来做技术鉴定呢？技术鉴定与结论在时间上倒置，说明什么呢？而且即使这个实验证明了苏秀文在停车时能启动发动机，也不能排除他故意加大油门撞人的可能。据新京报报道，去年10月18日，交警部门核实以涉嫌交通肇事罪对苏秀文实行刑事拘留后，将其送到哈尔滨市公安局监所管理支队。因为她是女性，又有医院的诊断必须输液治疗，于是将其关押在万家劳教所医院。警方说，在刑事拘留期间，苏秀文确实因脑部血管痉挛接受过治疗。张忠指出，罪犯或犯罪嫌疑人在押期间保外就医，必须具有符合罪犯保外就医疾病伤残范围的29种重大疾病。记者查询了这29种疾病，脑部血管痉挛不在其列。哈尔滨医科大学第4医院一位神经内科的医生说，一般的脑部血管痉挛不算病，就是睡不好觉，着急上火，没什么临床意义。只有脑部出血刺激神经才是真正的脑部血管痉挛。出现这样的情况，一般是因为动脉瘤破裂或者外伤导致脑部大出血。张忠说，脑部血管痉挛是什么？不就是头痛吗？如果头痛也能保外就医，那看守所和监狱中早就没人了。2003年12月20日，此案在哈尔滨道里区法院公开审判，黑龙江电视台法制频道现场直播。1月4日，本报记者邀请黑龙江省资深法界人士朱佳怡一起去看庭审录像。看之前呢，这位人士说，这是公开审判，审判程序肯定没问题。但在法庭质证阶段，这位人士突然惊讶地说，公诉人怎么没有宣读证人证言呢？公诉人于岳阳在向法庭提供戴义全的证言时，用几句话描述了当天的事发经过后，宣称戴义全的证言同时证实了对方2名女子没有和其爱人刘忠霞发生口角事实。朱佳怡说，公诉人没有向法庭和公众提供完整的证据，而只是提供了公诉人从证据中得出的结论。这样的结论有可能是片面的、断章取义的。所谓公开审判，就是把证据公开，公示天下。公诉人这样违反了刑事诉讼法。刑事诉讼法第157条规定，
公诉人、辩护人应当向法庭出示证物，让当事人辨认，对未到庭的证人的证言笔录、鉴定人的鉴定结论、勘验笔录和其他作为证据的文书应当当庭宣读。那么公诉人违反刑法，为什么呢？换句话说，如果公开全部宣读证人证信的话，法庭和公众将听到什么呢？他们将听到戴义全的指控苏秀文故意杀人。1月5日，戴义全对本报记者说，我在做完笔录签字时，特意看了看我这句话有没有写上去，那时我的想法就是要告他。戴义全要告苏秀文故意杀人的证词，在法庭的总结下变成了证明对方2名女子没有与刘忠霞发生口角的事实。这一事实的逻辑结论是，苏秀文既然与刘忠霞没有发生口角，那就意味着与刘忠霞没有矛盾，因此也就没有撞死刘忠霞的动机。如果进一步分析下去，公诉人所用的口角2字大有学问。口角的意思是双方争吵，显然戴义全的证言中，妻子没有与苏秀文争吵，而只是被苏秀文打骂。苏秀文既然打骂刘忠霞，能说苏秀文与刘忠霞没有矛盾，没有撞死他的动机吗？公诉人为什么不但忽略了戴义全证言中苏秀文故意杀人的指控，而且把苏秀文打骂刘忠霞总结成了证明对方2名女子没有与刘忠霞发生口角的事实呢？北京大学法学系教授陈瑞华说，不全部真实的宣读证言，天知道公诉人提供的是什么样的证据，这只能说明法庭在规避什么，流于形式。北京大学刑事诉讼法博士后陈永生说，证据包含的信息都非常复杂，往往既有证明被告人无罪最轻的信息，也有证明被告人有罪最重的信息，因而刑事诉讼法明确规定，公诉人在法庭审判时应当对证据进行全面宣读。本案中，公诉人对案件的关键证据只避重就轻地进行转述，掩盖了对被害人有利的事实。法官又对这种情况不加制止，因而他们都违反了刑事诉讼法的规定。本案判决已经生效，无法进行2审，但被害人如果不服，有权申诉。本案在诉讼程序上存在严重错误，属于适用法律错误，法院应当启动审判监督程序进行再审。人们认为事实一旦澄清，浊字浊，清字清，各种不实传言会自行的消失。处理好此事，不啻是政府阳光行政的一个好契机。如此，亡者的血才会真正随时间流逝安宁的淡去。